想要上车的旅客拨浪号拨浪号车在文章最后拨浪号拨浪号。无能力者娜娜主要讲述了身为无能力者的娜娜与超能力者们斗智斗勇的故事。动画在播出之后就给观众留下相当深刻的印象，同时也是令众人确信了粉的切开都是黑的这样的说法。说追这部新番，我们不仅特别享受于娜娜的各种作案过程，也易于被故事紧张刺激的节奏调动情绪。不过随着剧情迈入后半部分，动画内容的侧重点不再是停留于娜娜作案这一点上，而是开始对娜娜进行洗白，并讲述起娜娜与小满之间那份感人的友情。娜娜被小满攻略，自从娜娜向小满说起自己的悲惨过去后，小满的样子就开始变得有些奇怪，这一度是令娜娜以为小满发现了她的作案证据。为求证事实，娜娜又是偷看了小满的日记，又是向小满问起了她的过去。就算是稍微有点 H 的三姐妹，也能成为新娘吗？第六话，可结果呢？娜娜是一而再，再而三地被小满的善良所打动，甚至是陷入一种纠结的状态。娜娜已然不清楚自己在面对小满之时，还能狠得下心来吗？而在动画完结一话中，娜娜算是彻底被小满所攻略，她认可小满是自己人生中交到的第一个朋友。小满主动找到了娜娜，她想尽一切办法地去安慰娜娜。这其实正是解释了小满的样子为何会突然变得很奇怪。原来小满并非发现了娜娜的作案证据，而是在听闻娜娜的悲惨过去之后，而对娜娜心生怜悯之情，一直在考虑着如何帮助娜娜走出过去的阴影。受到小满的提醒，娜娜才渐渐意识到自己并不是害死双亲的凶手。也正是在那一刻，娜娜对小满敞开了心扉，打从心底地认可小满为自己的朋友。在学员孤岛定期船来临之际，娜娜还专门为小满选购礼物，他们两人在夕阳下的森林小路中互赠礼物，以见证两人的珍贵友情。小满为了娜娜而领便当，虽然娜娜有幸地交到了小满这位好朋友，但小满却很不幸地沦为了他人的猎 S 目标。之前涌现出来的那位新的凶手在完结回中是再度出现，他把矛头指向了小满，原因在于小满是一位干净纯洁的人，而他又特别迷恋于践踏他人的善良与温柔这种事。这位凶手其实就是能够灵魂出窍的黄毛。黄毛通过捎信把小满骗到了海边的废弃小屋边，并企图将小满干掉。通过局人的提醒，娜娜得知了小满有难。起初娜娜是打算赶去拯救小满的，但却因为上司的电话的关系而陷入一种纠结的状态。不过最终友情战胜了无情，娜娜决定拯救小满。为了小满，娜娜挨了黄毛好几刀，也拼死拖住黄毛，给小满的逃离与白毛的抓捕凶手争取了足够的时间。娜娜虽然成功地救下小满，但自己却因为身受重伤而命不久矣。尽管如此，娜娜还是感到颇为满足的，因为她交到了人生中的第一个朋友。当然身为该做的主角，娜娜肯定不能就这么凉了，所以在动画内容的最后上演了一幕感人的戏码。小满利用超能力不惜一切代价地救活了娜娜，而他自己则是由于能力使用过度而领了便当。看着小满的遗体，最初的娜娜可能会有兴奋，但如今的她却一点也高兴不起来。怎么说呢，无能力者娜娜又称无能的奈奈，完结回的内容可谓是泪点十足，也是反复点题。小满不惜性命地令娜娜重获新生，这预示着娜娜将会被洗白，而面对有人陷入危机，娜娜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有人领便当。这便是她的无能，亦是她无能为力。
车到了波浪号，波浪号发车咯，波浪号，波浪号，24小时后班车离去。